喂，即係咁，馬超嗨你又聽過啦，騎馬過海你有冇聽過？冇錯，又喺呢度有啊。喂，佢好似上咗癮咁嘅，聽下。騎馬過海去百年，騎馬過海來看你，騎馬過海來看你，騎馬過海來看你，我騎馬過海來看你。我嚴重懷疑佢係真係特登噶，而且你唔覺得好難聽嘅咩？啊，喂，粵語唔係咁玩噶喎，大佬。騎馬過海，野馬過海，萬馬過海，騎馬過大海，恭喜你發財，我騎騎馬過海，馬過海，恭喜你發財，騎騎馬過來，恭喜你發財，我騎騎馬過海，馬過海，恭喜你發財，騎馬過海，一起來，來來來，騎馬過海，騎馬過海，萬馬過海。近期有個傻嗨嗨嘅人唱咗一首超嗨嘅新年神曲，一經播出即係引發兩廣粉絲要網上集資打爆佢嘅嘴。馬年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祝你馬年超嗨。嗱，你就超嗨啦！過年建議你唔好踏入兩廣地區，我驚你俾人打到阿媽都唔認得你個嗨樣。Wolf Collection plate is never empty. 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廣東嘅新年歌啦。恭祝新歲，恭祝新歲，齊齊賀春禧，五福每日圍住你，銀紙鋪滿地。恭祝各位今年好際遇，添福更見添丁，添厚利。由細聽到大嘅，馬超嗨，你聽啊！有首新賀年歌好嗨怪，邊個作成佢馬超嗨？我懷疑佢腦袋想撒無賴，成日都想入佢馬超嗨。佢老母如果有臭花鞋，佢可以偷偷入佢馬超嗨，何必搭車通街嗌？廣東人聽咗十分尷尬。馬年到來，馬年到來，升官發財，自年頭到年尾，馬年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祝你馬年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祝你馬年超嗨。继馬超嗨横空出世，一經上線就成功，讓兩廣人民集體血壓飆升之後，很多人原本以為作者黑褲 Black 褲多少會收斂一點，至少避開這條高危賽道。但事實證明，我們還是低估了他的勇氣，也高估了他的求生欲。很快，一首全新力作《騎馬過海》正式登場。這一刻，整個粵港澳地區仿佛同時沉默了3秒，然後統一發出一句話：你到底想幹嘛？唱什麼不好，偏偏要唱騎馬過海，韓多野你無奇，你偏要騎馬過海，頂你個肺啊大佬！你是真不把兩廣當人看。更離譜的是，有網友認真解讀歌詞含義後發現，這首歌疑似表達的是馬來西亞人騎馬過海來看你中國朋友。好家伙，這已經不是音樂創作了，這是跨國文化輸出加精準嘲諷，主打一個不走尋常路。於是評論區徹底失控，有網友調侃說，自從嗨岸廣州出現的那一天，我就知道這條賽道才剛剛開始。現在回頭一看，確實如此，先是馬超嗨，緊接着騎馬過海，請問還有王法嗎？還有法律嗎？
两广网友迅速进入状态，两广通缉令已经生成，并友情提示黑裤老师，尿素袋已提前准备完毕，只等你哪天踏入两广地界。还有更狠的，直接送上4个祝福：丢、雷、老、母。不解释，懂得自然懂，不懂的建议别懂。与此同时，也有人提出了一个极具建设性的建议，强烈要求这首歌直接送上春晚舞台。原因很简单，反正两广人本来就不看春晚，这一刀扎得又稳又准。更有理性网友严肃指出，这首歌如果在两广地区大规模传播，极有可能引发线下武斗。可以说，骑马过海已经明确选择，战略性放弃两广市场，属于是破釜沉舟，背水一战。曾经我们以为泰国汽水广告已经是抽象艺术的天花板，没想到真正的极限竟然是被国内创作者亲手刷新。现在好了，狗嗨、猪嗨、牛嗨，什么嗨都可以唱，但两广人民只有一句真诚的祝福：祝博主年年都謝，超嗨！聽到呢首歌，真係好想申請退出廣東啊！究竟係邊條粉腸創出嚟㗎？真係冇眼睇。好運為應人們為，為山話騎阿嫲過去係乜意思？我講嘅係騎阿嫲過去嘅意思，即係我好重要你。今次又係呢條粉腸，我真係騎馬過海啊！唉，你話條友係咪專登嘅？上次整隻馬年超嗨，而家又整隻騎馬過海。上一條視頻仲有街坊話，可能因為佢係外籍人士，唔曉粵語文化呢。我想講粵語文化傳承咗幾千年，係唔輪到呢啲所謂嘅外籍人士喺度壓支壓咗，擾亂風氣嘅。3頭2日出一隻，3日唔係又出一隻，到時候難保大家過年嘅時候聽到啊，真係大吉利是啊！奇趣江門話騎馬過海，嗱，騎馬過海嘅江門話正確讀法呢，即係騎馬過海。顧名思義，騎馬過海即係話人哋要騎住馬先去過海啊嘛，因為海好深好難入噶嘛，所以要用工具先可以做得到過到去。所以呢，騎馬過河咧，即係讓人哋好醒目，識得用工具去完成某一樣嘢。所以下次入油嘅時候一定要記得。喂，唔加92，加98啊！醒水啲啦，騎馬過海啊，馬過海啊！咁人齊喎，祝佢哋馬年臭嗨！係，馬臭嗨！係，馬臭嗨！係，你講咩啊？冇啊，馬臭嗨㗎嘛！打咯，打！喂，我唱翻首馬年新年歌啫喎。係啊，有啲收膠係咁唱噶，祝你馬年臭嗨！喂，祝你馬年臭嗨，馬臭嗨！呢兩日我一直俾人哋屌，唔係呢兩日一直俾呢首歌屌，唔係，反正好難頂啊！嗱，呢首歌嘅作者終於俾揾出嚟啦啊！大家聽下佢點講嘅。我不是廣州人，我不是廣州人，明白沒有？喂，住呢個臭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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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行柒啦！喂，你行柒啦！你行柒啦！你行柒啦！我都服咗呢班人啦，唉，都唔知點講佢哋，邊個做出嚟㗎大佬？咩馬臭閪啊！你叫我哋兩港地區嘅朋友仔點樣去講呢段嘢啊？係咪先？馬臭閪，馬臭閪，咩馬臭閪啊？到底，唉，咁樣，如果呢段嘢今年上咗去春晚，真係笑死人啊！係咪先？你馬到功成就馬到功成咯，咩馬臭閪啊！嗱，所以咧，我哋粵語文化真係要弘揚光大。千祈唔好俾呢啲麻臭閪去拒讀咗我哋嘅粵語文化，係咪？所以真係嘅，堅持粵語嘅傳播，等更多嘅人去聽到我哋嘅粵語。兩廣和港澳地區的朋友們，你們聽到這3首歌有什麼感想？特別是最後一首，如果這首歌上了今年春晚的話，估計整個華南地區都會炸裂。對所有的快樂說嗨嗨，說嗨嗨。马超嗨的歌曲，从传播效果来看，它无疑是成功的；从文化价值来看，它同样也是成功的。成功的让大量两广网友开始怀疑，现在的创作门槛
是不是只剩下一张嘴和一点打量了？部分创作者在分析后指出，这首歌以及随后不断冒出的同类内容，往往披着模仿粤语、地域玩梗、抽象艺术的外衣，实则输出的是低俗表达和刻板想象。说的再直白一点，不是不懂粤语，而是根本不打算尊重。他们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，这些内容里粤语往往只是音效，文化只是包装，真正被反复强调的只有猎奇、夸张和低级刺激，仿佛只要语调一歪，发音一拧，就自动等于幽默，只要够吵、够怪、够洗脑，就可以理直气壮的叫做创作。而这恰恰是问题的核心。一位广东阿姨在接受采访时，表达了极大的困惑与不解。她在厨房里一边做饭，一边反复问同一个问题：为什么这几年总有一些不知道从哪里来的人对粤语有这么大的敌意？在她看来，马超嗨既不高级，也不好笑，更谈不上艺术。唯一明确的效果就是让人听完之后想关掉手机。她的态度也非常直接，希望全网下架，拒绝这种把语言当成消耗品的内容。另一位创作者则给出了更具画面感的判断。他说，如果两广的老一辈听到这首歌，大概率会当场开骂，而年轻人呢，更多是一种无语但已经懒得解释的沉默。更有网友提出一个经典假设，如果过年期间这首歌在商场、菜市场、年货街循环播放，会发生什么？答案或许不需要想象，那将是一次大型社交尴尬现场。当然，也有人表示，这不就是玩梗吗？至于这么认真吗？但问题在于，当所谓的玩梗只能靠贬低、误读和低俗来维持存在感时，它真的还只是玩笑吗？值得讽刺的是，这首歌引发了大量粤语博主的集中讨论。有人以为这是黑红也是红，但实际上这更像是一场集体维权。因为真正使用粤语、热爱粤语的人很清楚，语言不是素材库，文化也不是随便点开的音效包，粤语是两广地区重要的文化载体。它存在于家庭、街市、戏曲、歌曲之中，承载的是情感、记忆和生活方式。当它被反复简化成一种搞笑工具，被用来制造廉价笑点时，被消耗的从来不只是语言本身。尤其在未成年人高度集中的平台环境中，这种内容更容易把粗俗等同于有趣，把误解包装成潮流。久而久之，受侵蚀的并不是某一种方言，而是最基本的文化判断力。所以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发声，不是反对创作，而是反对没有底线的创作；不是玻璃心，而是拒绝被当成流量燃料；抵制低俗文化侵蚀，守护粤语文化尊严，不是一句口号，而是一个最低限度的共识。毕竟，当尊重消失的时候，再好笑的段子也只剩下空想。